赵医生，我先进去看看，你们别担心。百川，你去外面看看有没有超市，买一些生活用品来。我估计得住院。 没什么大问题，病人刚才情绪激动，打了一针镇静剂。怎么样？没事吧？没事了。赵医生，樊姐呢？我去叫她。嗯。怎么样？别紧张，不是很严重。小乔只是脚扭伤，还有些淤青和挫伤，只是之后一段时间会行动不便，别的没什么大问题。严重吗？ 对了，小学长你。哦，关。我去看看应勤。好。莹莹，樊姐，樊姐你来了。我们都来了，安迪、关关、小曲都在门口呢。咖啡馆那边我给你请过假了，你放心啊，安心养伤。樊姐，嗯，刚才应勤就在那儿，后来被他们推走了，你看见了吗？ 看见了，赵医生说了，应勤是看起来伤得重，其实没什么大碍，你放心。应勤保护我，他一直那样抱着我，不然他不会伤成那样的。对，他保护你，豁出命保护你，那你就知道他的心意了吧？是不是？他爱你，所以啊，你更应该快点把伤养好，这样他就放心了，对不对？嗯。 好好配合医生治疗啊！嗯。睡着了。怎么样啊？应勤比较麻烦，一条腿断了，右手骨折加骨裂，肩背也伤了好几处，最严重的是头部。 有明显的脑震荡症状，我得准备准备，赶紧给他做手术。谢谢赵医生。没事。不用担心，手术很成功，骨折的地方已经接好了，受伤的地方也做了相应的处理，别的就得看他的恢复情况和之后的检查结果再做决定了。嗯。 伤筋动骨一百天还不知道会不会有后续的影响，不过他还年轻，应该恢复的能好一些。病人还在麻醉中，今晚需要有人陪护，你们商量一下吧。哦，我来吧。 都是男的方便点儿。行，那莹莹那边我来，因为樊姐和安迪姐刚从南通回来，肯定挺累的。好，谢谢你啊。别客气了。我猜你应该起来了，我过来跟你说一声，我顺路去趟医院，带点早餐过去。好啊。昨天晚上你没睡好吧？现在这个情况，不是一天两天能解决的问题。就是啊，所以我说想跟小邱颖商量一下，是不是应该找个护工。关关劝过他了，好像没用，也不能麻烦小曲，毕竟看见赵医生蛮尴尬的。护工一定要找啊，不然谁照顾他？大家都那么忙。他要担心钱的话，钱我可以来付啊，主要他身体养好。人遇到难处，找个人帮忙挺不容易的，这点我深有体会。 22二楼每次出什么事儿，你都是罪恶性的那个。你也一样啊。你说我，我就应该跟你直说。其实就是。谁在说赵医生了呢？樊大姐，我可得提醒你了，这是我昨天晚上才想到的。你那哥一进不成，肯定又得出新花样。你还是先管好你自己吧，医院我会去的。 OK。喂，现在关键的时候，你们别闹啊。 小秋现在只想见到樊大姐，没有说要见你。樊大姐非要去也行，带我得跟你一起去。
要去你就去吧。昨天你忙前忙后也累了，开车小心点。喂，你干嘛一定要去啊？小秋那没脑袋的，樊大姐去只会和稀泥。这么一摊子事儿，我不去谁去啊？我知道你有办法，但是现在一切以病人为重，你注意分寸好吗？我知道，啰嗦，走了。喂，见赵医生，你有问题吗？我是谁呀？就是两个眼睛一张嘴，标准大混账一个，没什么好害怕的。对，毛主席说的对，一切帝国主义都是治疗的。怎么办？都快要见面了，我还是不知道说什么好。我很好，不用你关心。哎呀，我应该当他如空气，不应该跟他生气啊。我曲猛是谁呀？阅人无数好吗？这两天辛苦你了。小秋他还好吗？殷勤他还好吗？管他呢，小秋你在瞎紧张什么呀？昨天已经在大伙面前丢人了，今天一定要淡定，淡定知不知道？管回场子。是不是你脚？你家怎么那么臭？是我，肯定是你的。不是，小雪，来了。哎，好可惜呀、啊，赵医生刚走哦。那怎么样？我又不是过来看他的。那，你早餐？啊，生煎。好，都是你的，放在这儿啊。关关在我接手，你回家上班休息随便你。哎呦，可怜我们家关关小宝贝要狂长痘痘了。嗯，那好吧，那我就先走了。应勤那边你也照顾着点，他父母下午才到，那谁也忙了一晚上，他也得回家休息了。那谁？谁是那谁呀、啊？干什么的呀？小子，行了，你别说了，咱俩去看看医生。你怎么知道我小子？幼稚。怎么样，有感觉吗？瘦，我怕什么呀？咱们先别进去了，医生在里面呢，万一掀开被子检查什么的，咱们俩女孩再多不方便呀。有任何的不舒服，随时叫大夫过来找我，我就在办公室。我先回去了。